好嘛好，咱家牛啊下牛犊了啊，昨天刚下的啊，给你们看看啊，看看，这就是他下牛崽子在这儿呢啊。这个牛是我们家四岁啊白牛，昨天早起下小牛犊，下小棒蛋，看看红白花的啊，虽然说不太大啊，但也长得也挺精神。初生牛犊不怕虎啊，他也不怕我呀，看没看到，这是我们一家人全家人的希望啊。一头牛啊一年就下一个牛犊，去年这个牛下一个牛犊，今年又下一个啊，看这小牛多可爱。下完两个多小时啊，他就站起来吃奶了，再过几天他就精神了，活蹦乱跳的可拉跑。朋友们看看可爱不可爱。